越带人的，他有可以有机会好过来吗？好，就是不再越带人吗？好，那我自己相信就是在神万事都难哈，只是要看每一个人他自己有多认真的去看自己的问题。当他觉得那个是一个问题的时候，他就有动力去改。要是他根本看不见这个是一个问题，而是说还是常常把那个责任推到别人身上。比方说，你会常听见，就是要是他不跟我顶嘴，我不会打他；他不这样说，我不会这样子骂他或者怎么样哈。就是把那个责任放到其他人的身上。所以我们在那个anger management 里头，我们通常都会教一课，就是我们虽然不论人家说什么或是做什么，你生气还是你自己要承担那个责任，是不是？在美国社会就是这样子，就是你生气，虽然可能是那个人讲了一些话惹起你生气，但是你打人的话，谁要去坐牢？还是打人的那个啊？所以你的行为，你让你的情绪，驾驭你的行为，你就要为你的行为你的情绪负责任。那姊妹也问，就是她也想知道，就是为什么这些人会这样子的虐待他的配偶哈？那我们大会讲一下哈。那虐待关系的警讯比方说你会害怕你的伴侣吗？我不知道你在教会有没有见过这样的夫妻，我就见过哈。那个太太比方说很简单嘛，星期天我们崇拜完了都是去吃饭，是不是？哎，通常太太就会哎，去不去吃饭？午饭，他就说，我问我老公，哦，问啊，然后小孩子要去什么的，我问我老公，就是他什么事情都不能够做决定，都是要老公说了算哈，然后可能他做了什么决定的时候，可能他会有麻烦，还。她害怕谈话的话题激怒她的老公、她的伴侣吗？啊，或是她，你会不会有时候同台吃饭的时候，有一些夫妻，女的讲了一句话，男的的脸色就会大变，然后那个女的就不敢再说话了，有没有见过啊？所以其实这一些都是一些警号，然后他们可能总是觉得没有办法做到伴侣认为是对的事情哈，然后他们可能也相信自己应该受到伤害，他们 deserve 哈，他的伴侣这样子对待他，然后怀疑自己是不是有问题，他不会觉得他配偶有问题，他反而怀疑自己是不是有问题哈，然后最后可能他们会觉得麻木了啊。可能一段长时间以后，觉得很无奈，基督徒不可以离婚嘛？我可以有什么出路？啊，可能他就会觉得，唯一方法就是把自己的感情麻木起来。那你的伴侣有没有羞辱你啊？批评啊？或是大声的叫嚷？我有一次，我跟一对夫妻，在我家有一个小聚，那小聚的时候，我们就玩一些游戏，然后突然间，那个男的就很凶的骂他老婆，哎呀，你住啊你，我们是广东话啦，我现在是翻译了国语啊，你住啊你，啊，这么简单的游戏你都不会玩，哒哒哒哒哒哒。因为我是在教会长大的，我是16岁就信主，我还没有见过这么凶的老公嘞，所以我那一次我就看着他，然后我也不敢出声，然后我就在想，哎呀，因为我那个时候才第一次跟他们邀请他们来我家，我不是很熟嘛，在我一个不是很熟的人面前这样子骂你的老婆。
然后他会不会从来不把你的意见当意见啊？就是不会听你说的哈。然后反而把你受虐的事情变成是你的责任，都是你不好，你不是这样子，我怎么会打你？你自己找来的哈。然后可能把你的东西，我听过有一个个案，就是他那个女的，她爸爸妈妈留了一些家具给那个女的，那些家具可能是他爸爸妈妈死了以后留给他的，那个女的就当然很珍贵啊，因为爸爸妈妈留的嘛。但是每一次发脾气，老公发脾气就专是砸那个女的爸爸妈妈留给他的家具，他自己都不砸。就砸他老婆的，所以让他特别的难过、伤心哈、然后他的脾气是不是好像加州的天气一样？突然昨天还很好，今天就阴阴暗暗的哈、又冷起来哈、很难相处。伤害你哈、或是威胁要伤害你，伤害小孩子哈、有一些可能会说，要是你离开我，我就自杀，啊，然后就是摧毁你的财物，或是过分的嫉妒，好像刚才说的那个例子啊，看见他跟陌生人讲话就会非常非常莫名其妙的嫉妒哈，然后要控制你不能去这里，不能去哪里，你去哪里都要跟他报告。我刚才说的那个夫妻就是。有一次，我跟那个姊妹，我不忘记了，就是坐她车子，然后她老公就打电话给她，就问她，你在哪里？她就讲，然后那个姊妹就跟我说，我说，哎呀，我现在已经习惯了，我老公一打给我，我就会跟他说，报告位置，我现在在哪里哪里。然后我跟她坐车大概是半个小时的时间，她老公打了2通电话给她，我就说你老公不是上班吗？是啊，他上班啊，但是他通常一天都打几通电话给我。要是你们还是拍拖，我还可以想象，要是你的老儿子都已经十几岁了，我就觉得有问题，你懂我意思吗？啊，所以我老公要是这样子啊，我把电话都摔坏了啊，烦死了，没事情做啊你啊，而且他会限制你用的钱吗？你的手机啊，你的汽车的使用，而且不断的检查你啊。那我看看，这里我可以讲一讲为什么他们会这样子。其实只有两个字，自卑。其实这样，这些虐待他配偶的人，他们心其实都非常的自卑，他们的自卑让他觉得他根本不可以、不可能有这样的太太，然后他就是害怕失去这个女的，所以他会用这一些行为来控制这个女的永远在他身边。但是，这个并不是一种爱。这一种只是一种害怕失去的感觉，跟爱不一样。其实爱里头有尊重，是不是？他只是把他的配偶变成一种物品，比方说一个很名贵的花瓶，放在家里漂漂亮亮的，我不能够允许任何人把它藏走，也不允许他自己离开我的家。他可以把这个花瓶打碎，但是他不能让其他人把它拿掉。所以他这个是，其实这个就是他们基本的心态，他们要控制，要拥有，但是那种不是一种爱。所以他们的行为会变成这样子，他们打你的时候，其实他们不会觉得心疼。因为他，我刚才说的，他会把你变成一种物品，一个花瓶嘛。你打花瓶，他花瓶有感觉吗？不会啊。所以其实他不是真正能够了解你的痛，他不会真正了解你的痛。所以为什么很多人说，对这些人来说，他们很难改，
对，有些时候，要是他这一个观念根深蒂固的话，是很难改。但是也有一些情况，就是因为可能他爸爸妈妈就是这样子。我听过很多人，其实他家里爸爸就是这样子打妈妈，然后他觉得这个是就是这样子啊。那可能到某一个地步，他觉得他再不去改的时候，他太太真的会离开他的时候，他可能真的会去改，又或是神真的那个恩典让他明白什么是真爱的时候，他可以去改，所以也可以有改的情况，但是不是每一个人都会有改。那我们怎么去帮助受害者呢？当然，我们不能够告诉他，你知道吗？你先生只是当你是一个花瓶哦，他不是真心爱你哦。那当然，这样对他一点帮助都没有。因为第一，他已经很脆弱的心灵，连最后他觉得他先生爱他那个希望都没有的时候，那你就真的是火上加油。其实他们在那个婚姻里头，他们还是相信那个先生是爱他的，所以为什么他还愿意留在里头？当然，他们也有其他的考量，经济的考量。好像我刚才说的，通常一般来说，他们老公不会让他们拥有很多钱，因为怕他们会离开。第二，小孩子的考量，害怕小孩子，当他离开了以后怎么办？或是带着小孩子离开以后，他又能怎么办？然后，因为我刚才说的有一个蜜月期嘛，蜜月期就是那个先生会对她很好，送礼物、送花，什么都做，所以他们就把那个变成他们生活的那个希望。所以他们在他们里头，他们还是相信，而且他必须要相信他先生还是爱他的。不然的话，他就很难在这个家庭里头继续的生老师，活。那我想问一下，这受虐的人是不是他们也有他们的问题，甚至可能他们也有一些他们病态的东西？也可能啊，我刚才说的就是在这样家庭长大的女生，将来很可能就变成被弱的一个人。所以她家，要是她家里头，她爸爸就是这样子打妈妈的话，当她长大了，她找了一个非常的dominant 独当一面的男生，开始的时候拍拖的时候嫉妒，常常打电话给你，不许你跟其他男生谈话，你会觉得哦，他很爱我哦，因为他见到我跟其他男生一起，他就这么的生气，我很重要哦，在他生命里头，是不是？然后当他结婚了以后，他这样子待他的时候，可能他以为也是正常的，因为我爸爸对我妈妈也是这样子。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要是没有圣经告诉我们什么是爱，什么是尊重，我们就没有一个蓝图去跟着去追求嘛。所以可能他在他的世界里头，可能他也不认得几个男朋友不打女朋友的。我们待会会讲一下这个现在年轻人的问题，但是他当然也有他的问题，但是我常常讲的一句，就是很多时候我们会把那个责任放在受虐者身上，其实对他们非常的不公平，反而我们就会觉得，这个打老婆的可能真的有他原因。那对这个老婆就更不公平，好，那我们怎么帮助他们呢？我们当然要相信他们，而且不要责备批评然后慢慢的用很多不同的方法去尝试去告诉他，其实他先生的行为是不对的。好像我刚才说那个姊妹，其实我也曾经用朋友的身份告诉她，其实你先生这样子，
会不会对你是一种压力，但是他不能接受，所以后来他也没有跟我就是很多的接触啊。所以其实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去接受，因为当你想象这样子他的认知可能对他来说更痛苦的时候，他可能选择不要去治，可能他还可以过得开心一点。所以不要太失望，也不要觉得你身边有这样的人我就一定要去帮他或是怎么样。好，所以神会有神的时间哈。然后倾听，其实很多时候他们有苦自己知，要是我们能够成为一个耳朵的话其实已经很好了啊。然后要是他真的看见有一些姊妹，他不是姊妹，有些女的比方说真的答得很厉害，或是他们真的觉得对小孩子不好的话，他们就会比较有那个motivation 去寻求帮助。那个时候你就可以帮助他找多一些资源给他。然后安全守则，尽可能的逃跑。其实我们通常都会叫他就是要收好一个包包，就是包包里头有一些衣物哈。要是你有小孩子的话，你怎么带你的小孩子走？因为可能你的车子他你老公不一定让你开的哈，所以你要有一个钥匙收在你的包包里头，你要走的时候一定要有钥匙开这个车来离开。然后吵的时候尽量不要在厨房或是有一些危险东西的地方来吵好，然后呢要是有小孩子尽量不要让小孩子看见你们吵啊。因为当小孩子看见你们吵的时候，要是邻居一报警的话，就会小孩子就可能有可能被带走。要是小孩子在睡觉或是什么样的话，那可能那警察就会只是就是劝告你们两个而已。好，那而且对小孩子看见父母亲这样子吵也不好。好，然后你要有一个信得过的朋友，最好你有一些钱就是收在他那边啊，让他代为收着啊。然后当有事情的时候其实你给他一些资料，写一个字条给他，一些emergency phone number。 其实当真的吵起来的时候，最好不要去你家人的家，或是不要去你最要好的朋友的家，因为你的配偶都会知道你要去哪里，他都会去那些地方找你的。所以其实最好之前你要有一个 emergency number， 就是你要知道一些 shelter 的地方。其实在湾区 New Peters 有一个 shelter 是给亚裔的啊，然后 San Jose 也有啊。那你有一个电话打电话给他们，他们就会告诉你地址，你就可以去那个地方暂时的住下来。然后他们也会，特别是要是你的朋友是只是绿卡，比方说有一些是从大陆取过来的，他们只有绿卡的话，那很多时候他们会害怕要是这样子老公不要他的绿卡怎么办。那通常那些地方都有一些法律的资讯的援助哈。所以他要知道他的电话然后怎么去逃。不然的话我相信你们也听过一些新闻，就是有一个 American Idol 两三年前的一个黑人女的，她的男朋友去她妈妈家，把她妈妈跟她哥哥的小孩子杀了，就是因为她以为那个女的去了她妈妈家，原来那个女的没有去，啊，所以要小心。
然后其实家暴在美国四个 被杀的女生有一个就是家暴情况下 被杀的，所以其实那个很严重很危险。所以通常 有什么女的死了以后呢，通常现在的警察都会先查那个老公那通常警察来的话，通常哪一个打人都要 拉他过去了，然后要上课哈。然后这些是一些资料，你可以打电话过去。所以其实不要怕，平常比方说你知道那个姊妹有这个问题的话，你鼓励她打电话去问一些资料，并不代表你那个时候就要走，只是你跟她说以防万一，可能她会说哎呀没事，她答应我，她会改的，她会改的。那你就跟她说以防万一，我不是说她不会改，我也相信她要是想要改的话她可以改，只是为了你跟小孩子的安全，你还是留着这个电话好不好？OK， 我们最后讲一讲，就是青少不是最后青少年的约会的暴力。现在很多这方面的问题，可能我自己的看法是，因为现在真的越来越多的青少年，他们有一个正常的家真的不多，然后很多时候他们看见这一些暴力行为的时候，他们就学着下来，然后有很多那个 video game。很多那这些暴力的电影啊，或者流行曲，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一些MTV， 就是 Music TV， 通常是下午哦，下午四点钟在那个八号台，我家有 cable， 就是八号台，我们平常看新闻的那个台，它下午的时间是外国节目，通常是卖广告。然后四点钟一段长时间我没有看，我只是有时候看过我就会过，因为那些 music TV 那些 video 简直就是我觉得真的不用看成人电影，那个色情暴力都在里头，真的有些时候真的很过分很过分。那后来呢，后来我知道你有没有看过 Opera 那个这个节目，其实我很喜欢看这个节目，我有时候我会跟我女儿看，因为他们讲很多现在青少年的一些问题。后来有一次我忘记什么了，好像一个歌星被哄强奸了一个人什么的，然后那 Opera 就讲一些青少年的约会的暴力，他就说现在这些 MTV， 第一里头很多粗口，就是骂女生的，把女生骂得很不值钱。那个镜头，甚至有我自己也看过，有一个镜头就是那个男生公然的在一个公众的地方去跟一个女生有性行为，当然他已经做得很出名了，他没有，他只是差最后的那个。然后第三就是那些女生她们的衣穿的衣服都非常的暴露，所以变成后来他们就说可能这一些都会形成青少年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暴力的行为在那个约会里头。所以很多时候我就觉得现在他们这看的太多的时候，他根本不把女生变成人来看待，或是把女生有一定的尊重，所以为什么他们的暴力约会暴力会越来越严重。比方说要是父母看见你的小孩子突然间衣服穿夏天穿长袖啊哈，那可能你要担心可能他会不会身上面有瘀伤哈，或是突然间那个成绩退步啦，
或是从前很喜欢跟一般小朋友一起玩，现在不去啦，然后你问他什么，好像他都很难做决定，或是他的情绪突然可能会变得很焦虑啊，或是很忧郁啊，然后他的行为有怪怪的，他出门你问他去哪里，他又说，出去走走然后一出去就可能几个小时回来那可能你这一些你都要小心一点，或是有时候他们可能避免跟你有眼神的接触或是他们会哭，当然这个哭可能青少年的荷尔蒙也会有影响，但是也是要留意看看他有没有在约会酒精、度、吐、drugs 这一些都是有这些问题的然后有一个statistic 出来是挺好的，就是现在那个 teenager 的怀孕率其实是在下降，在加州，所以这个是挺好的。OK，那强暴创伤症候群 我自己没有做过这一方面的辅导，我只做过一两个 case，但是他们都不是，都不是这个强暴创伤，一个是 day rape，我不知道你们这个 day rape 是什么，day rape 就是你去酒吧去喝酒，外国人很流行嘛，是晚上就吃完饭去喝酒。你知道他们有一些 drug 就是放在酒里头是无味无色的，那他喝了以后，我进来见我的那个人，其实他之前一直有在见我，我见他已经一年了，因为其他的事情。然后他那一次进来，他就跟我说，他就告诉我发生了一个事情，是 VN 他跟他姐姐跟他朋友去喝酒。然后他晚上，他说他的形容就是他喝了酒以后，他就睡，他就没，好像没有自觉。然后当他醒来的时候，他就发觉自己坐在一个人的车上，然后他有一些很模糊的记忆，有一个人在他身上动来动去，但是他不记得这个人是谁，他也看不清他也没有看到他那个人的样貌。然后第二天他醒来的时候，他就在那个车上，然后他就快快的下车，然后回家。他的记忆就是这一些。然后他就问我，什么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当然我就会跟他就是在这个事情上来讲。然后当然，他非常不愿意去接受一个事实，就是这个是一个 day rape，因为可能那些人在他的喝的东西上面下了药，他完全没有知觉。那为什么我说 Opera 这个节目好呢？就是他也用一次的节目，就是讨论过这一个问题。所以通常有这些问题的时候，我都会叫我女儿跟我一起看。那我女儿通常都会说：“哎呀，Mom，她说我太多忧虑。”我就跟她说：“不是我的忧虑，你看人家都在谈啊，我只是跟你说。”所以我就叫他们，你去哪里，anytime，你的东西放在台面上，回来不能再喝，叫他给一杯新的你。那个女孩子就是她那杯酒放在台面上，她去了洗手间，回来再喝，她就没有感觉了。所以不要以为这个事情不会发生在你身上。所以我其实做这个不是很多只是一两个 case。所以我可能我也没有很多的例子可以讲给你们听，
但是一般来说，他们这一些情况有三个心理阶段。第一个是急性的，急性就是 acute， 就是这个事情刚过以后，他们的表现会怎么样？有一些人会非常的情绪化，会哭得很厉害很厉害，但是有一些人呢，也可以很客气，就是好像讲一个事情给你听一样，好像没有事情发生一样，因为在那个时候，他可能把那个感情他们压抑得很厉害，啊。然后他们好像我刚才说的 grieving 伤痛，第一个阶段是什么？ denial 拒绝这个事情是发生的，好，不相信这个 事情真的发生了，这个不是我，好，这个不是我。然后第二个阶段就是外显调试期，就是小看这个的影响。It's okay, I can survive. 我可以顶过来的。好，可能有一些人，好像我刚才说那个 client， 可能他不跟我讲，他可能在他的处理的方法，他就是当没有事情发生过。他们去 normalize 那一些事情，我是 minimize， 我是 normalize。normalize 的意思就是说，哎，很多人都是这样子啦，是不是？很多人第一次去见一个陌生的人，所以那个药叫 day rape drug， 就是 date 是约会的 date， D-A-T-E， day rape drugs。 所以就很多人都去约会，第一次去约会都会有一夜情啊，或是有这个性关系啊，没有所谓啦，他们就会 normalize 或是 minimize 那个事情。其实神说的最好，就是我们身体是圣灵的殿，无论你有多虔慧，无论你是怎么，你的身体要是被人侵犯了，其实那个影响不会是小的，只是现在没有出现，它将来还是会出现，而且你现在压抑它的它越厉害，它将来出现的时候，它的问题会更厉害。所以，很多时候他们的反应不能够代表他们真正的想法，哦，所以不要这么快的就对他们有一个批评或是一个责备，你懂我意思吗？有一些人就是逃避，啊，我们中国人也是逃避，很多时候我遇到的情况都是逃避，不去想他，离开那个地方，离开那个工作，离开那群人，以为这个事情会慢慢的忘掉，不是说时间是最好的医治吗？但是将来有什么事情发生，这一个东西就变成一个炸弹，啊，所以你越能够早一点去处理它，其实是越好的。那最后是化解期，啊，去接受面对，这个是生命中的一部分，我们不能够改变过去，我们只能够勇敢地面对我们前面的路，哈。那新月代哈，那报告就是相关的单位。那儿童的人身安全最重要。我上一期说过，调查不是我们的工作，保护才是我们的工作。所以有时候我们先把这个讲完哈，所以不要责备受害者，不要说你为什么不出声哈，比方说强暴吧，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就是要是他不是穿成这样子，人家怎么会这样子对他？你听过吗？嗯，然后你有没有听过？要是他不是这么晚在街上走，他就不会有这个事情发生，有听过吗？所以我自己的看法就是，要是有一个人要计算你，就算你多小心，白天还是会被人家计算的到的。所以我们就说，道高一尺，魔高一丈，
是不是？要是有一个人真的要计算你，你逃不过。所以不要把那个责任放在那个受害者的身上，他已经是受害者了，何必要再把他再对他加一脚呢？其实受害者他一般来说有一个很普遍的心态，就是他们会有很大的罪恶感，觉得是自己的错。所以要是我们再这样说的话，他们那个感觉就更强，让他们更难翻身，更难去面对神。我记得我第一天我说过，有时候我们其实的工作就是我们帮助他们有足够的自尊去面对神。要是他们觉得自己真的非常的非常的不好，非常的肮脏，非常的罪恶，他根本连去面对神的勇气都没有。然后我在短宣的时候也听过一个 case， 就是有一个教会的他在教会里头是一个 leader 啊，她是女生，她就跟我讲，她也在学辅导，她就问我一个问题，她说。要是教会里头有一个姊妹跟他说他被人家曾经被人家强暴了，那他应该怎么去处理？然后他问我他应不应该相信那个姊妹跟他说的话，就是被人强暴的姊妹说的话。那我就问他为什么不相信呢？他讲这些话会对他有什么好处吗？你知道吗？很少女生会用这个事情来做一个话题的。你会不会？你会不会？那当然你不是女生，对不起。但是一般来说不会用这个做话题的，你懂我意思吗？所以要是他能够跟你说，我相信他对你是非常的信任，他才跟你说。然后他这么的信任你，然后你反而不信任他的话，那其实对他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打击。对，因为曾经受过这一些伤害的人，他的人已经很难去相信了，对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已经很存疑的时候，你再这样子的话，那他根本连最相信的人都没有。所以后来那刚好我们在一个小组里头讨论的时候，有一个姊妹就说，她就说一个受害人他其实最怕的就是不被相信。所以很多时候他们一来他们怕受批评，二来他们害怕不被相信，所以很多时候他们都不会把这个事情告诉其他人。那你不告诉其他人，其实在他们的心里头会压抑，变成很多很负面的情绪在里头。那父母亲要是小孩子这样子的话，其实小孩子有很多那个征兆可以看见。要是一个小孩子受到圣虐待的话，你会看见那个小孩子跟平常很不一样的。平常，比方说平常要是他开开心心的时候，可能他会突然间变得很静啊，不怎么出声啊。然后一群小孩子的时候，他会变得很孤立的在一旁啊哈。那然后当他见到对他侵犯的那个人，他会很害怕。其实这一些都是一些征兆哈。所以我们真的不要太过漠视小孩子对我们的信息。小孩子其实他们很好像一张白纸，什么事情都写在他们的脸上，要是我们细心的去读的时候，一定能读得到的。
所以你跟小孩子谈的时候也要很小心，就是不要再对他们造成任何的伤害哈。啊，然后小孩子可能很多时候我们都需要教育他们，就是有一些private 地方不能够被人家摸，所以现在很多书局都有一些书，就是教导父母亲怎么去跟小孩子谈这一方面的信息啊，教导小孩子那怎么说 no， 怎么说 stop。 好，我小孩子3岁半，那他去年的时候大概是去年吧，去年的时候他在那个 preschool 的 toddler class， 因为他还没有toilet train， 所以要去那个 toddler class， 那里头有一个小孩子呢就很攻击性，他是Hispanic， Latin 美裔的哈，我不是discrimination 啊， just happened 那个是 Hispanic， 那他就每一次我去接我小孩子，我亲眼见都有两次，就是他打我儿子，一次是我去到接我儿子，我儿子在拿起那个衣服给我看他的肚皮，然后那个小孩子走过一抓，这样子一抓他到肚皮，我儿子当然哭了，我就安慰他哈。然后第二次他们不知道在什么做什么，然后那个小孩子一经过一拍他，那个小孩子很壮哦，都比我们中国人的小孩子壮，一拍了我儿子立刻哭，我儿子是那种不是很痛不哭的那种人。那我自己看了两次，然后我看见那个小孩子好像一个纯警，一直走一直打一直走，白人又打中国人又打，谁都给他打过。那后来我就跟老师说，我说可能他还没有到适合去上学的年龄，因为小孩子要是这样子的话你很难让他有一个social 正常的 social group。那后来再过两个月小孩子不见了，那可能他妈妈把他带回家，我知道。那我想说这个就是这个事情以后呢，那老师在学校里头呢就叫所有小孩子两个字， even 是 toddler class 也要学两个字，第一个是 no， 第二个是 stop， 就是他要打你的时候你说 no， 他对你凶的时候你要说 stop。 所以其实挺好的，我觉得。而且小孩子其实也是要教什么是可以什么是不可以，不然的话他们因为他们是最没有防卫能力的一群啊。而且要让他们知道这个不是他们的错，而且不是他们也麻烦，是因为有一些坏人在对你不好啊，所以让他们不要让他们有那个自救罪恶感。然后谈的时候要尽量的好像没事一样哈，越 patience 越重要，越有耐心越重要。那这一些也是一些那最后就是这个critical incident， stress debriefing， 比方说天灾啊、地震啊、抢劫啊，这一些都是那这一些人他们通常需要一个特别的 training， 一般来说是要有 licensed counselor， 然后他们再要去接受一段时间的 training， 好像是半年，我忘记了。然后他们当有天灾人祸的时候，他们就会call to 这一些地方，然后对那些人做一些压力的一些怎么去处理他们的 stress。 比方说前一阵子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那个 gun high Palo Alto 不是有小孩子自杀吗？他们在火车路上面有死了两个，都是在火车路上面自杀。那他们就找了一些 counselor 在学校去帮助小孩子
怎么去 cope with 小孩子的 loss， 跟怎么去 cope with 可能读书的压力或是其他的压力，所以小孩子会有这些自杀的行为。好，所以都会有这一些这方面的训练。好，有没有问题？那没有问题的话呢，这太好了，那大家又可以早一点下课。下课吗？对呀，下课，没有问题就下课了，除非你有问题啊。